若不是当时我想听他弹琴，你就没有机会吹奏洞箫，也不会引得陈荣心悦，对你产生好感了。哈哈，我谢谢你啊！既然上市没有答案，为什么哥哥还不回来？陈荣小姐留她在府中养伤，那养伤为什么不回来养？要留在外人那里啊？还有你呀，你怎么不劝她回来？ 是那么不识趣的人吗？还有你，就知道吃吃吃，怪得哥哥对你那么好。他不是没事吗？怎么没事？陈荣心悦那坏女人一肚子坏水，鬼知道他想干什么。你们两个就一点不担心吗？担心，我们很担心。 好了，伤已经不疼了，只不过就是不能自如的活动。这陈荣氏的医师还不错，继续好好养着就行了。让你虚惊一场，没生我气吧？知道我不会的。如果不是生命受到威胁，任何人都不喜欢用伤害自己的方式来演戏。我上次受伤之后。 特意派人去调查了方峰医应，他应该是受人指使，所以才来刺杀我。受人指使？难道是西岩那边的人？猜得很对。十有八九这件事情和王叔有关。看来防风氏应该是已经投靠王叔了。那天在湖面上，我是觉得他们人多势众。 这你得谢谢我，若不是当时我想听他弹琴，你就没有机会吹奏洞箫，也不会引得陈荣心悦，对你产生好感了。哈哈，我谢谢你。啊，要不是我为了你吹奏洞箫，我就不会把他们的船引过来，不把他们的船引过来，我就不会碰上他们，不会惹来这一身祸事。我是受了你的无妄之灾。你若是没有碰到陈荣心悦，你怎么会有机会结识赤水市，跟陈荣氏啊？你这是因祸得福。好，好，我谢谢你。不过中原氏族的势力盘根错节，影响甚大。 这陈荣氏跟赤水氏本来就是你要结识跟拉拢的氏族，没想到这次机会这么偶然，居然让我们碰到了陈荣心悦。你啊，看上去像是什么都看透了，实际上还是一个会做梦的女孩子。我怎么了？我说错什么了吗？陈荣氏和赤水氏，他们会不会站在我们这一边？ 靠的不是陈荣心悦那一点点微不足道的好感，而是我日后能带给他们的利益。有没有这些偶然，根本都无所谓。唉，你呀，真是太清醒、太理智了。我还会做梦，真好。<笑>